谢谢奎哥。不用客气，女神，你知道你对我来说。坐一下，好吗？我们再继续喝。这双鞋多少钱？你知不知道？你们凭什么？你不是他爸妈请你报生死吗？我警告你，我这里。我这是你最想要的工具吗？大小光说过我没有父母，我不是家的好吗？你以为是谁啊？爸，当初急着想加入豪门的时候，我是从来没有听过说再等一下。雪白比鲜红沉默。沈一璇，如果你是想要毁容，那你已经做到了，可以离婚了。你协议离婚，我要付你十几亿，那也是我应得的。本来你想要多少，我们都可以坐下来好好聊，只是因为想不到你居然跟我分了。当真这么以为我会把这么大一笔钱让你们这对狗男女去数？拍到照片之后我就想跟你离婚了，只是没有想到你会抢先一步。你是我家暴，我不分，让我实在太难过。要我勾一把眼睛，别不浮夸。那我是应该去分手的吧？辜负你期望，满脸的寂寞。我牵羊。